开门。来了来了。抱歉，我刚才在跟我爸妈讲些事情，比较晚到。怎么样？他们说我坏话吗？哦，没有啦，没有。啊，不然嘞，他们一定很讨厌我。还好啦，我一直帮你讲话。你帮我讲话有什么用？我刚刚真的超级丢脸的那你刚才这样行为举止就很没礼貌啊！你餐桌礼仪根本就不好，我爸妈当然不能接受。可是我从小在美国长大，我天天看那些餐厅里的客人，也没有人像你们家有那种 Sherry 的规则啊。没办法，我爸妈从小就这样教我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讲。那我这样怎么得到你爸妈的认同啊？好像都是我的错一样。不是都是你的错，你的行为举止就太像美国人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也知道，我爸妈就传统的台湾人，他们对礼仪觉得是很重要的事，就算来到美国也有一样的要求啊。可是我从小在这里长大，我要怎么知道你们家那些鬼礼仪呢？你叫我做我自己，我就是美国人呢。叫你做自己，也不是说你可以随便做。你这什么意思？你在说 ABC 都很随便吗？啊，你还不是跟你爸妈一样鸡掰？我就是因为你像美国人才喜欢你，但你这样的表现，谁都没有办法接受吧？你真的很矛盾哎！你一下骂我是美国人，一下又说喜欢我是美国人，你到底想怎样啊？如果你真的爱我的话，你就不会计较这种小事情。不是我要跟你计较小事情，是我爸妈。你不要再提你爸妈了，不要拿他们当借口来嫌我烦，好吗？珍妮，我真的很爱你，但要改变我爸妈对你的印象，或者甚至对所有美国小孩的印象，很困难啊。很难，我看根本就满足不了你爸妈。你就让我再试一次嘛，我觉但得是有什么用？他们这么恨我，我要怎么继续跟你在一起啊 ？Get out！ 我不想再看到你了。我 Get out！ 哎呀，建宇，你怎么在这里醉醺醺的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没有啊，就跟珍妮小吵架。你小吵还能喝成这样？你太夸张了吧！帮你喝啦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爸爸妈妈就很讨厌珍妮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原来是这样。我跟你说，台湾人跟 ABC 的差异本来就很大。如果你真的很喜欢珍妮，你一定可以说服你爸妈去喜欢她。可是我爸妈就很传统的台湾人啊，他们就很讨厌他，我又不想夹在他们中间。是没错啦，但他们这样一直说真理，让我想他们说的真理会不会不是我爱的真理？我不知道，我头好痛啊。没关系啦。如果你真的爱珍妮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说服你爸妈的。但我爸妈一直都对我很重要，被他们这样一讲，我根本不知道该不该跟珍妮在一起。哇，在中间这样压力好大，我没有办法。不然我去帮你说服你爸妈，他们是不是星期一要回台湾？你要说服我爸妈？你真的会这样为了我这样说服他们？当然没问题。谢谢啊，你这么贴心，跟珍妮没礼貌更不一样。不会啦，其实我觉得你这样把家庭摆第一，其实也蛮帅的。真的吗？真的啊。你觉得我帅？我觉得珍妮最近也习惯我的存在。才不会，我觉得珍妮这样真的很不 OK。你把家庭放优先，其实才是对的。我一直很挣扎，可是听你这样说，好像也对。对啊，你是个正直的人，你那么在意你的父母，其实很贴心。你也很贴心啊，你还特别走进来照顾我。没有啦，我只是刚好经过。这样一想，我觉得珍妮根本不了解我。反正我们都因为是台湾人，你比较了解我。你不要再想他了啦。其实，我自从高中就觉得你还蛮可爱的，然后你才真的比较懂我。你好像拥有我所有寻找另一半所要的一切。
抽空来这里。我有一件重要的事情需要跟你们说。没事没事，反而还要谢谢你来呢。诗琪，最近还好吗？还好，可是建宇爸妈，我可能怀孕了。这样啊，那是我质问，你知道孩子的爸是谁吗？虽然还不太确定，但应该是建宇。什么？我们家建宇怎么会闯这种祸来啊？昨天建宇非常的难过，我就陪他一起喝酒。我们对互相都有好感，所以自然而然就……没事的，这个孩子我们会处理。但既然事情都发生了，我希望你可以帮我们的忙。我和杨家已经讨论好了，希望你和建宇可以结婚。我们希望你可以把跟建宇怀孕的事情公开出来，借此让真理离开建宇。这样好吗？这样的话，那个美国女孩就不会再骚扰我们家建宇了。对啊，而且你之前不是喜欢过他吗？是没错啦，但是这样你们可以在一起，而且我们马家和杨家关系都这么好，大家一定都很开心。好吧。放心，我们会再跟建宇聊聊。今天晚上8点来建宇家，我们大家一起讨论。爸妈，你怎么会跟诗琪还有珍妮来？儿子啊，今天来找你是因为有一件重要的事情想跟你说。建宇，诗琪告诉我，那天他在你家。什么？思琪在你家过夜？你保护措施没做好，结果建宇，我怀孕了。什么？我觉得你已经是成年人了，要敢做敢当，好好照顾诗琪。你知道堕胎很伤女人的身体的，我希望你们都可以好好留住那个孩子。建宇，你居然跟思琪睡，还把她搞怀孕了？珍妮，你这个贱女人，给我闭嘴！不要让我家贱女。我没有啊。你如果关心我们家建宇，你就应该离开他，跟他分手，滚回家。什么？这里是美国，你们才滚回去吧。既然敢这样跟长辈讲话，给我滚！不要再出现在他生命里了。好啊，我也不想再跟你们家有任何瓜葛。珍妮，走开啦，马建宇，不想再看到你了。你不要乱相信我爸妈。昨天诗琪有来，但我们真的没有干嘛。你们没有干嘛？那你怎么把她搞怀孕了呢？心电感应吗？你敢说你们没有干嘛？昨天发生这么多事情，诗琪才有来我家喝酒，可是真的没有发生事情啊。是这样吗？我看你根本就喜欢他吧。你们从小是青梅竹马，从幼稚园就在同一个学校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敢说你没有爱过他吗？我以前高中的时候可能对他有好感吧，可是我现在真的爱的只有你啊！要不是昨天吵那么凶，然后他来我家，我喝这么醉，我也不会让他靠这么近啊！你真的要相信我啊！思琪这个贱货，说谎就算了，现在你爸妈都知道她怀孕了，一定是你跟他们讲的啊！我看你从头到尾就喜欢杨思琪，从来没有喜欢过我。你真的想在一起一辈子的是他，不是我。你要相信我，我怎么可能？我爱的只有你。然后你来美国有钱来读书，也不是为了毕业，你只是想要找人投资你的 startup。你为了留下来拿到美国国籍，你才来跟我在一起的吧？你真的觉得我是这样的人吗？你不会看看自己吗？你从小在一个烂餐厅长大的，来到 Berkeley 看到我这样 international student， 看到我的钱，看到我有钱的朋友，还有我所有 connections， 你才想跟我在一起的吧？谁要你的钱啊？你也不是在用你爸妈的钱而已。你如果真的认识我，你就知道我根本不想继承他们的财产。我来到 Berkeley 不就是为了自己闯出自己的一片天吗？闯出一片天？你想靠你的烂 startup 留在美国吗？我看你还是回台湾继承你家的企业吧。如果你不能支持我的梦想的话，那我们就分手吧。你要跟我提分手？要在我爸妈面前一直帮你说好话，我真的也累了。我一直把你当作心上人，就是因为你一直追逐你的梦想，想要成为医生，离开你家世背景。我就是看上你这点，我为了这一切，对抗了全世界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为我做了这么多。如果你没有办法信任我，没有办法支持我，那我也很难说服自己爱上你。要不是你这么完美，我也不会这么提心吊胆啊。我嫉妒杨诗琪，毕竟你们认识了这么久，也都是台湾来的，我总担心我自己无法比他更亲近你。我觉得这样下去，我们感情也不会长久。好吧，那我们还是分手吧。